我最近在糖尿病科当一线医生，经常在住院部听到糖尿病患者抱怨，这不能吃，那不能吃，糖尿病到底可以吃什么？不要担心，今天我们就来聊聊适合糖尿病患者的食物，不仅营养丰富，还对控制血糖有帮助。根据权威的营养学指南，我为大家总结10种适合糖友的食物，每一种都科学实用。听完之后马上实践起来。糖尿病患者都知道，糖尿病是一种需要长期管理的慢性病，饮食控制是关键。但是很多糖友觉得饮食限制让生活失去了乐趣。其实选对食物，不仅可以满足你的口腹之欲，还可以帮助稳定血糖，保护身体健康。第一个，奶制品，像优质蛋白、稳血糖的早餐担当。第一种推荐，每天一袋纯牛奶或者无糖酸奶。奶制品富含优质蛋白，可以提供稳定的能量，还有钙，对骨骼健康也比较重要。无糖酸奶和纯牛奶的升糖指数都比较低，喝了不容易让血糖飙升，而且饱腹感很强，适合早餐和加餐的时候用。第二种，绿颜色蔬菜，它的热量比较低，营养高。每天1斤绿颜色蔬菜，比如菠菜、油麦菜、空心菜、生菜。绿颜色蔬菜它的热量极低，1斤绿颜色蔬菜的热量大概相当于半两米饭，却能提供丰富的维生素 A、C、K 以及钾、镁等矿物质，还包含膳食纤维，可以减缓血糖上升的速度，改善肠道健康。第三种，豆制品，比如豆腐、豆浆、腐竹、豆干。豆制品含有优质的植物蛋白，是肉类的绝佳替代品。大豆中含有膳食纤维和大豆低聚糖，可以延缓糖分的吸收，平稳血糖波动。此外，豆制品脂肪含量低，适合控制体重和血脂的糖友。第四种，瘦肉类，比如鸡胸肉啊、瘦猪肉啊、牛脊里等等。肉类是糖友餐桌上的常客，它们富含高蛋白，可以帮助维持肌肉健康，同时脂肪含量低，对血糖和血脂影响都比较小。瘦肉还可以提供铁、锌等微量元素，同时可以提高免疫力，但是烹饪的时候以清蒸、煮或者烤为主，少油煎或者红烧。第五种，鸡蛋，物美价廉的蛋白质之王。每天一个鸡蛋，鸡蛋虽然便宜，但营养非常高，不输海参。一天一个鸡蛋，它含有优质的蛋白质，还能提供维生素 D、胆碱等营养素，对糖友来说是绝佳的早餐选择。优先选择水煮蛋或者蒸蛋，少吃煎蛋、炒蛋，很适合血糖控制。第六种，鱼类，尤其是深海鱼，像三文鱼、鳕鱼、沙丁鱼等等。鱼类富含优质蛋白和不饱和脂肪酸，比如欧米伽3，对调节血脂、保护心血管健康有显著好处。第七种，菌类和藻类，比如香菇、木耳、海带、紫菜。菌类是低热量、高营养的食材，富含可溶性的膳食纤维，可以延缓餐后血糖升高，还能改善肠道健康。第八种，瓜类蔬菜，比如冬瓜、黄瓜、苦瓜、西葫芦。瓜类蔬菜含水量高，热量低，饱腹感强，非常适合需要控制体重的糖友。第九种，全谷物主食，比如糙米啊、燕麦、藜麦、黑米等等。相比精米、白面，全谷类主食富含膳食纤维、B 族维生素和矿物质，升糖速度慢，有助于稳定血糖，还可以增加饱腹感，减少过量饮食的可能性。第10种，低糖水果，比如圣女果、樱桃、蓝莓、柚子、苹果等等。水果虽然美味，但糖友吃水果要谨慎。低升糖指数的水果是首选，它们含有维生素 C、膳食纤维和抗氧化物质。当然，除了选择合适的食物，糖友们还需要掌握一些饮食原则，比如少量多餐，每天4到5餐，每餐不过饱，减少血糖波动，还要控制总热量，根据身高、体重、活动量合理规划每日摄入的热量，还需要规律监测，定期监测血糖，了解食物对血糖的影响。最后搭配运动，每天30分钟的适量运动，比如快走、太极拳，可以增强胰岛素的敏感性。今天的10种食物推荐涵盖了蛋白质、膳食纤维、维生素等多种营养，糖友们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灵活搭配。